飞机轮胎会爆胎吗？为什么它能承受如此大的重量？作为飞机安全起飞和降落的基础条件，飞机轮胎虽然个头小了些，却起着关键的作用。2000年7月25号，法国航空4590号协和式飞机的轮胎在起飞时碾压到了异物，致使轮胎爆裂。爆裂产生的碎片引起了燃油泄漏，并割断了起落架的电缆线，最终导致飞机起火，坠毁在了巴黎的市郊。因此，基于安全考虑，飞机轮胎成为了现代轮胎产业中最顶端的产品。那么，它们到底能承受多大的力量呢？以波音777飞机为例，它的总重量约为300吨。这些重量主要由两侧的起落架和12个轮子承受，平均下来，每个轮子负重25吨左右。但是还不仅仅是重力，飞机在着陆时速度达到每小时200公里以上，这就要求轮胎能够承受落地瞬间极强的垂直方向的冲击载荷，以及落地后水平方向上的摩擦载荷。除此之外，飞机轮胎还要经受高空中零下50到60摄氏度的低温环境，以及刹车减速时升至150摄氏度的温度巨变。因此，在设计和制作飞机轮胎时，必须满足耐冲击、耐温升、耐刺扎等要求。首先，飞机轮胎由橡胶、尼龙线和钢丝复合构成，它采用的是独特的子午线结构，即胎体连线与胎冠中心几乎垂直，看起来既像灯笼的骨架分布，又像地球的经线一般，因此人们习惯称之为子午线轮胎。它的胎体连线隐藏在轮胎的连布层之间，且没有交叉。在受力时，所有连线朝一个方向使劲，强度更高。同时，为了承受轮胎行驶时产生的切向力，子午线轮胎还裹上了一圈带束层，它就像腰带一样，紧紧地箍在胎体上，大大提升了胎面的抗压能力。综合来看，子午线轮胎胎面变形小，胎侧变形大，拥有较强的缓冲能力。其次，飞机轮胎并不是实心的，它的里面充的是氮气。氮气的化学性质并不活泼，高温和压力的变化对它的影响很小。再者，飞机轮胎的检查制度非常严格，每一次起落，机务人员都会仔细检查轮胎的使用状况。一般情况下，一个轮胎可以使用250到300个航班，之后就需要更换，而每个轮胎的胎面会进行5到6次的翻新。这样算下来，轮胎的寿命大约可以维持1500个航班。近年来，我国也在航空轮胎的研制上取得了不错的成绩。2008年，桂林曙光橡胶工业研究设计院成功研制出了子午线航空轮胎，切断了西方发达国家长达28年的技术垄断。2015年，我国自主研制的军用航空轮胎试用成功，打破了中国航空高端用胶依赖进口的局面。2020年9月16号，中科院更是把航空轮胎和光刻机、轴承钢等一并列入了科研任务清单，这将为国产轮胎企业的发展奠定坚实的技术基础。量子计算机是什么？与传统计算机相比，它到底厉害在哪里？自1946年第一台电脑发明至今，随着半导体行业的数次飞跃，计算机性能得到了突飞猛进的进展。2016年，美国劳伦斯伯克利国家实验室将现有的计算机晶体管制程缩小到了1纳米，打破了7纳米的物理极限。虽然说这代表着在同体积下，芯片可以集成更多的电路，但是由于晶体管大小仅与几个原子相当，就会发生量子隧穿效应。而在量子领域，传统物理学将不再适用，传统计算机也无法工作。因此，早在上世纪80年代，科学家们就开始思考，能不能利用量子特性制造出一台量子计算机呢？在传统计算机处理数据时，晶体管就像是一个开关，它允许或者阻止电流通过，由此形成的高低电信号就可以写成1、0这2个数，也就是计算机信息量的最小单位比特。它的状态是唯一的，只能代表0或1其中的一个。而在量子计算机中，量子比特却可以同时处于0和1的叠加状态，就像薛定谔的猫一样，只要我们不打开盒子观察，那里面的猫就是一只既死又活的猫。这种状态被称为量子叠加态，它为量子并行计算提供了基础。例如，在传统计算机中，4位比特可以表示16种组合，
你只能选择其中一种。而在量子计算机中，你可以认为这16种状态是同时存在的，即一台 n 位量子计算机等于2的 n 次方台 n 位传统计算机进行计算。由此可见，每增加1位，量子计算机的优势就会呈现指数级的增长。但是，如何利用这一优势，将经典算法转化为量子算法，成为了科学界的一大难题。1994年，美国数学家彼得·休尔发现，利用量子计算机进行整数的质因数分解，花费的时间仅为多项式时间，它比传统已知最快的整数分解法快了1个指数的差异。而现在广泛使用的 RSA 加密算法，它的算法基础就在于我们不能有效地分解大整数。比如一个300位十进制的整数，利用现在最快的计算机进行质因数分解，需要花费从宇宙大爆炸开始至今的时间，而利用休尔算法只需要不到1分钟的时间。这对于加密系统来说，无疑是一个巨大的冲击。所幸现实情况是，我们还制造不出能够破解 RSA 算法的大型量子计算机。2019年10月23号，谷歌在《自然》杂志上发布论文表示，他们研发的量子计算机成功在3分20秒的时间内完成了传统计算机需要1万年才能处理的问题，并声称这是全球首次实现量子霸权，即量子计算机的表现远远超过了传统计算机。但是这台量子计算机只有53个量子位，仅破解加密系统就至少需要几千个量子位，所以说实现量子霸权还远远不够。想要将量子计算机真正的应用到加密破译、药物研制、保密通信等领域，我们仍有很遥远的距离要走。汽车发动机的原理是什么？为什么会采用涡轮增压技术？1876年，德国发明家奥托制造出了第一台以煤气为燃料的4冲程内燃机。直到今天，汽车发动机的基本原理依旧没有改变。首先是吸气冲程，此时将气门打开，随着活塞向下运动，汽油和空气的混合物就可以轻松地进入气缸。紧接着是压缩冲程，此刻进气门和排气门都是关闭的，活塞开始向上运动，压缩油气混合物。能量也由活塞的机械能转变为了混合物的内能。当活塞运动到最高点时，气体的温度也就达到了最大值。火花塞点火的瞬间，汽油剧烈燃烧，产生大量的高温高压气体，也就推动了做功冲程的发生。活塞向下运动的同时，带动曲轴的转动，由此向外做功，能量又从内能转化为了机械能。最后一步就是排气冲程。此时排气门是打开的，随着活塞的上移，废气自然就排到了气缸外。以上便是内燃机的4个冲程。随着进气门、排气门的不断开关，以及活塞的来回移动，动力也就源源不断地输送给了汽车。但是如果发动机仅仅只有1个气缸，就会出现动力供应不足的问题，功率的输出也很不稳定，开起来会有一顿一顿的感觉。因此，现在的家用汽车发动机通常会有4个气缸，它们排成一排，连接在同一根曲轴上，在不同的时间点向外做功。综合来看，整个发动机的输出功率就会趋向平稳，并且缸数越多，汽车的动力也就越强。比如，布加迪公司生产的 Chiron Super Sport 300加汽车，速度就高达304英里每小时。它的发动机足足安装了16个气缸。为了节省空间，设计师只能将气缸交叉排列在一起，从侧面看像英文字母 W， 因此人们也将这种发动机记作 W16。那么，除了增加气缸个数，还有没有别的方法可以增强发动机的动力呢？其实回看最初的吸气冲程，就会发现一个问题：尽管因为压强差的作用，空气可以自然地被吸入气缸，但是一旦吸入的量不够，就会导致汽油燃烧不充分，不仅浪费了燃料，还没有得到更大的动力。因此，如何吸入更多的空气，成为了科学家们思考的问题。1905年，瑞士工程师比希发明的涡轮增压器无疑派上了大用场。2个涡轮由金属轴连接在一起，一个在气缸的排气门之后，一个在气缸的排气门之前。如此一来，利用排出的废气就可以同时推动2个涡轮转动，
让气缸吸入更多的空气，充分燃烧汽油。所以说，有了涡轮增压技术的加持，人们不必更换大排量的发动机，也可以享受到酸爽强劲的动力。层流是什么？为什么流水看起来像是静止的？2018年12月15号，一位意大利男子在游览阿尔卑斯山时，意外发现水龙头里流出来的水竟然像静止的冰柱一般。如果不是亲手触摸过，很难相信液体正在向下流动。这其实就是发生在自然界中的层流现象。流体的流动状态分为3种。当流速较小时，流体就会分层流动，互不混合，这便是层流。而随着流速的增加，流体就开始出现波动性摆动，这种情况被称为过渡流。当流速增加到很大时，流体的流线难以分辨，会出现很多小漩涡，这就是湍流。我们可以通过雷诺数来预测以上流动模式的发生。如果流体非常粘稠或者移动缓慢，那么得到的雷诺数就比较低。这时粘滞力对流畅的影响超过了惯性，就很容易发生层流现象。观察水的粘度表就会发现，温度在20摄氏度时，水的粘度约为1李伯，而随着温度的下降，粘度会持续增加。再加上无风天气、水质纯净、水流持续、水管内部光滑等影响，一旦每个水分子都能精准地按照前一个分子的轨迹运动，就会出现视频开头的水流静止的神奇现象。那么，如果使用比水还要粘稠的液体，并让它以更加缓慢的速度运动，又会发生什么现象呢？在2个圆筒之间倒入玉米糖浆，往里面滴上几滴色素，然后慢慢地转动内筒。此时以平行视角观察，颜色好像是混合在了一起，但是从高处俯瞰就能发现明显的分层现象。这时再轻轻地回转内筒，就会出现时光倒退的奇妙现象，带颜色的糖浆就好像从来没有被转动过一样。在这个较为极端的小试验中，层流一词也就更加接近字面意思，即在流速较低的情况下，相邻层之间的运动就像打扑克牌一样，彼此滑动，互不干扰，且没有垂直于流动方向的横流出现，因此也就不会产生可怕的漩涡或者涡流，而是平稳恒定地运动下去。石墨烯是什么？为什么说它是未来革命性的超级材料？不论是柔软易碎的石墨，还是坚硬无比的钻石，它们的本质都是碳元素的同素异形体。因为碳原子的排列组合方式不同，致使它们的形态和特点大相径庭。就像小时候使用的铅笔，书写润滑却又容易断裂，这是因为石墨是片层状的碳原子结构，虽然每一层都很坚固，但是层与层之间的范德华力较小，一旦施加外力，就容易分层断裂。既然如此，科学家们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能不能分离出石墨中坚固稳定的单层碳原子呢？2004年，英国曼彻斯特大学的2位物理学家成功利用胶带反复粘贴石墨的方法，得到了仅由一层碳原子构成的薄片，这就是石墨烯。它是一种六角形蜂巢状结构的新型材料，厚度仅为一个碳原子的直径，约 0.35 纳米，是人类头发丝直径的20万分之一，因此石墨烯也被称作二维碳材料。2010年，这2位科学家因为发现了这种神奇的材料而被授予诺贝尔物理学奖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石墨烯的性质到底特别在哪儿？为什么会被科学界如此看重呢？1. 强度高。石墨烯是目前人类已知强度最高的物质，单位重量的强度是世界上最好钢铁的100倍，并且它可以弯曲，柔韧度很好。这不禁让人联想到弯曲的屏幕、防弹衣、军事武器的外部材料，甚至是手里提的袋子。2008年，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的一项测试结果表明，如果用石墨烯制成包装袋，那么它将能承受大约2吨重的物品。2. 导电性和导热性极强。石墨烯的导热系数高达5300瓦每米每开，且电阻率只有10的负6次方欧姆每厘米。也就是说，在石墨烯中，电子跑得非常快，因此人们也期待石墨烯可以成为制作芯片的候选材料。
不仅能提高计算机的性能，也不用担心散热的问题。2012年，美国 IBM 公司成功研制出了首款由石墨烯原片制成的集成电路，这也为石墨烯的电学应用带来希望。3. 透光性强。石墨烯具有良好的光学特性，它的透光率在97%以上，看起来几乎透明。或许在未来可以应用到投影领域，比如智能眼镜、智能显示屏等等。4. 比表面积大。每克石墨烯的总面积可以达到2600多平方米，再加上独特的网状结构，使得石墨烯的吸附性能非常强，可以用来过滤杂质或者进行特定药物的输送。基于以上优势，人们迫不及待地想要在商品中应用石墨烯，其中最受瞩目的莫过于石墨烯电池。将石墨烯添加进锂电池中，可以大大提升它的储电量和导电性能。2014年，西班牙的一家公司就研发了首款石墨烯聚合材料电池，它的储电量是当时市场最好产品的3倍，能够供电动车行驶1000公里，且充电时间只需要8分钟。尽管石墨烯的发展前景听起来很美好，但是从实验室到市场仍有很远的路要走。目前制造出来的石墨烯产品大多不是完整的单层结构，而是复合后的多层结构，这会让石墨烯的优势大打折扣。因此，如何制备出高质量的石墨烯材料，如何优化制备工艺，降低生产成本，以及发掘石墨烯应用的更多可能，是科研人员和企业不断努力的方向。这将为石墨烯真正走上产业化道路奠定坚实的基础。热冰是什么？把竹签放进杯中，把手伸进容器里，把液体缓缓地倒向桌面，都能看见点水成冰的神奇现象。那么，这种液体到底是什么呢？它就是过饱和醋酸钠溶液。冷却后常常处于一种亚稳定状态，一旦受到小小的刺激，就会失去平衡，迅速结晶，释放热量。因此，人们也将其称为热冰。其实，制作过饱和醋酸钠溶液的方法非常简单，用小苏打和白醋就可以完成。二者反应可以迅速生成醋酸钠晶体，把它和水按照130克比100克的比例调和后，再加热煮沸。观察到液体表面形成一层薄膜时，就可以停止加热，然后在室温下冷却一段时间，便得到了我们想要的过饱和醋酸钠溶液。之所以此时的液体不会结晶，是因为溶质在溶液中不容易形成结晶核心，而只有晶核的出现，才能使原本无规律运动着的溶质迅速集合起来，并按照晶体特有的次序排列。所以，想要看到点水成冰的景象，就需要晃动液体或者加入一些固态晶体，比如用竹签刮一刮留有结晶的锅底，在手上沾些晶体，或者在桌面上事先准备好晶体颗粒。如此一来，有了结晶中心，过饱和溶液便能迅速凝固。而利用这一过程释放热量的特点，还可以制作暖手袋，在里面放上一枚小小的金属片，掰一掰就可以让液体变成固体，同时达到暖手的目的。那么，我们平时使用最多的暖暖贴又是什么原理呢？它由原料层、无纺布层和明胶层构成。撕开明胶层后，空气就可以通过无纺布上的微孔透气膜进入原料层。原料层是由铁粉、活性炭、无机盐、水等合成的聚合物，它们可以和氧气发生反应，形成原电池，持续不断地将化学能转化为热能。为了延长温度持续的时间，需要向原料层中添加质石进行保温，并且还要严格控制透气膜的静氧速率。如果透氧太快，热量会在短时间内放掉，还可能灼伤皮肤；而透氧太慢，又会导致我们感受不到温暖。通过2种不同的暖宝宝，也不禁让人感叹，生活中真是处处有科学，神奇现象的背后，往往蕴藏着绝妙的原理。无人驾驶离我们还有多远？无论是上下班时拥堵的十字路口，还是节假日期间排起长队的高速公路，这些情景让人烦恼却又习以为常。据统计，当来往的车辆面积占道路面积的40%时，交通流量就开始下降，直到发生堵塞。而来到蚂蚁的世界，你会发现一个神奇的现象：它们的交通同样繁忙，道路占用率高达80%。但是流量却不会下降，这是因为每只蚂蚁都会进行自我调整，
以实现群体生存的最终目标。那么，对于人类而言，我们能否利用智能的无人驾驶技术，让车辆像蚂蚁一样协调合作，从而大大提升交通效率呢？其实，这里提到的无人驾驶就是自动驾驶的终极目标。根据国际自动机工程师学会的分级标准，自动驾驶可以分为6个等级。L0 代表汽车完全由司机驾驶 ，L1 和 L2 表示汽车系统可以协助完成驾驶，但是司机必须时刻观察路况，不能放松警惕。在 L3 级别中，遇到特殊路况可以选择自动驾驶，但是在汽车发出请求时，司机就需要继续驾驶。至于剩下的 L4 和 L5 级别，便是自动驾驶的理想情况，即不需要司机操作就可以使车辆前行。而想要实现无人驾驶，必须包含感知层、决策层和执行层3个方面，它们分别代替了人类的眼睛、大脑和手脚。首先是感知层，摄像头可以快速识别汽车尾灯、红绿灯、车道线、行人等，但是在光线微弱时可能会出现危险。2018年3月，Uber 的一辆自动驾驶汽车发生撞人事故，就是因为过马路的行人恰好在阴影区域，没有摄像头看到。因此，想要获取更多的环境信息，还需要雷达的帮忙。毫米波雷达可以穿透雾、烟、灰尘等，为系统提供障碍物的距离和速度信息。超声波雷达可以探测近距离的障碍物，实现自动泊车的功能。激光雷达分辨率高，可以扫描半径60米内的周围环境，形成3D 图像。它们各有所长，但也存在着局限性。因此，如何实现多传感器融合技术，也是科研人员需要攻克的难点之一。在获取信息后，就需要交给决策层处理，也就是放置在汽车后方的主控电脑。它可以迅速地分析数据，做出判断，帮助汽车规划路线。最后，位于执行层的控制系统就可以按照指令操控汽车前行了。目前，谷歌旗下的 Waymo 以及我国的百度、腾讯等公司已经开始了 L4 到 L5 级别的自动驾驶测试，但在现实情况中，99%宣称搭载了自动驾驶功能的汽车仅为 L2 到 L2.5 级别，也就是拥有高级辅助驾驶系统，它能帮助驾驶员处理危险状况。比如 ICC 智能自适应巡航功能，可以感知前方车辆并保持安全距离，一旦对方减速，系统也会控制车辆进行减速，待恢复安全距离后，再以之前的速度行驶。还有 IBE 自动急刹车功能，可以识别前方障碍物并提醒驾驶员注意。如果驾驶员一直没有反应，系统就会自动刹车，避免发生碰撞。除此之外，还有 LKA 车道保持辅助、TJP 交通拥堵辅助等功能。它们虽然不能达到无人驾驶的水准，但也大大提升了汽车驾驶的安全性和舒适性。水锤效应是什么？为了更加高效方便的运水，输水管道的内壁通常都制作得非常光滑，这样水流就可以在里面快速流动。但是，一旦将输水管道突然关闭，水流就会对阀门和管壁产生巨大的压力，就会像用一个大锤子给水管猛然一击。因此，在水力学中，这种现象被称为水锤效应，也叫震水锤。而如果将关闭的阀门突然打开，也会产生水锤效应，被称作负水锤。它们对水管的危害是非常严重的。当震水锤发生时，瞬间的压力可以达到水管正常压力的几十倍，甚至上百倍。随着水流的反复变化，压力会引起管道以及其他配件的震动，从而造成损坏、破裂、泄漏等严重后果。虽然说负水锤的破坏力没有震水锤这么大，但也不容小觑。因为突然打开阀门会使得管内压力降低，在外界气压不变的情况下，就会出现管道瘪塌的问题。那么，水锤效应的危害这么大，有没有方法能够预防呢？其实，现在很多的输水管道都会安装水锤消除器，它的内部有一个密闭的容器腔，下端有一个活塞。一旦产生水锤效应，冲击波就会作用于活塞上，使其向腔体内部移动。在水压的不断变化下，活塞也会随之不停地上下运动，形成一个动态平衡，从而有效地缓解水管压力。当然，水锤效应也不是一无是处的，利用水流落差受阻后产生的巨大压力，
可以建造水锤泵，它能将水自动输送到20到100倍与进水落差的高处，结构简单，而且不需要外部能源，使用寿命长达30年。因此，自1809年正式在市场销售以来，水锤泵已经成为了一些行业必不可少的提水装置。百米塔吊如何升高？作为建筑工地的标志性设备，塔吊顾名思义，就是将施工需要的钢筋、混凝土、木材、钢管等原料吊起来，运送到工人们需要的地方。如此看来，要想增加楼房的高度，就必须提升塔吊的高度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塔吊自身该如何升高呢？首先要简单了解一下塔吊的结构。它的下部是坚实的底座，向上升高的塔身由一段段标准节组合构成。水平方向上是伸展的横臂，它以司机室下面的回转平台为中心，可以360度转动。较短部分是塔吊的平衡臂，较长部分则是我们熟悉的起重臂。塔顶上方还有几根斜向的拉杆，分别固定在平衡臂和起重臂上。总体来看，整个塔吊就像一个不太规整的十字。而其中长高的奥秘就隐藏在塔身的一个半包围结构上，它就是套架。套架利用液压装置，可以将塔吊的上部分向上移动，直到中间空出一个标准节的位置，然后将起重臂上吊起的标准节滑入空腔内，再把连接处固定好，就可以得到升高一截的塔吊了。这个过程也被称作顶升。重复这个操作，塔吊就像垒积木一样，可以一块一块的不断升高。但是随着塔吊高度的增加，风力的威胁也会越来越大。于是聪明的工程师想到，可以把塔吊附着在建筑物旁，即每隔20米左右就将塔身与楼体用锚固装置连接起来。如此一来，塔身有了依托，也就更加稳定。这便是附着式塔吊。除此之外，在建设高楼时，还会直接把塔吊放置在建筑物内部，这是内爬式塔吊。它与前者不同，没有套架，楼层之间的承重梁构成了它的爬升梯架。随着液压装置的重复作用，塔身便可以不断升高。因此，借助建筑物向上爬的内爬式塔吊，并不需要很多标准节，仅30米就可以满足施工需求，并且不占用施工场地，伸出建筑物的幅度也小，可以有效地避开周围障碍物和人行道。经典的中央电视台总部大楼就采用了这种方式。当然，作为拥有高度和输送2大优势的起重设备，塔吊的用武之地不仅限于建筑领域，逃出钢筋水泥之地，来到植被茂密的森林，其实也能发现塔吊的踪迹。它就是罕见的林冠塔吊。2014年，我国西双版纳地区建成了一座近90米高的塔吊，这是因为在热带雨林中，望天树有70-80米高，科研人员想要仔细观察植物的样貌，就要想办法到达树冠位置。而这个塔吊不仅高度够，臂展还有60米长，可以360度转动，覆盖超过1公顷的研究区域，为科研人员的悉心研究提供了极大的便利。为什么飞机飞过天空时会留下一道白烟？在我们抬头仰望蓝天时，如果恰巧有飞机飞过，经常会看到它的后面还跟着一条长长的白色尾巴，这其实就是飞机拉烟，气象学家也称其为飞机尾迹。那么它到底是如何形成的呢？飞机燃料燃烧后，部分热量和水汽会随着废气一同排向大气层，它们与周围的环境空气组合成了混合气体。一旦这些混合气体达到了饱和状态，就很容易凝结成小水滴或者小冰晶，它们成千上万的积累起来，就形成了我们看到的飞机尾迹。这个形成原理和云朵相似，因此在2017年3月23号，也就是第57个世界气象日，世界气象组织也将飞机云收录到了最新版的国际云图集中。回到刚刚所说的形成原理，过饱和气体想要凝结，还少不了凝结核的激发，而飞机引擎排出的废气中的微粒刚好可以充当溶胶颗粒，促使水汽转变成冰晶。除此之外，想要混合气体达到过饱和程度也不容易，这取决于水汽增量与热量之间的净效应，即如果增湿效应占优势且超过临界值，那么就能形成尾迹云。
反之，如果增热效益更占优势，那么混合气体就无法凝结，我们也就看不到飞机的尾迹了。由此可见，环境空气的湿度和温度直接影响了尾迹云的形成。资料表明，在-41度到-60度的空气温度范围内和7000米到1万米的飞行高度范围内，最容易出现尾迹云。以上介绍的便是我们最常见的废气尾迹。除了它，飞机尾迹还包括空气动力尾迹、对流性尾迹，以及在阅兵典礼上能够欣赏到的表演拉烟。为了达到最佳的观赏效果，特技飞机会在机尾拉出绚丽的彩色烟袋，将飞机轨迹淋漓尽致地展现在观众面前。但是，表演拉烟的形成原理与废气尾迹并不相同，它利用的是硫酸酐制成的拉烟剂。液态的硫酸酐从飞机上的高压容器中喷出，能够与空气中的水汽迅速结合，形成烟雾。再搭配上不同的化学颜料，就能呈现出五颜六色的拉烟效果了。虽然说飞机的尾迹确实带来了不错的视觉体验，但是在军事领域，人们对它是又怕又爱。怕的是在航空作战中，尾迹云很容易出卖飞机的行踪；爱的是，也恰恰可以利用它来迷惑敌军，使自己迅速逃离。不过，对于大多数的飞行员而言，避开能形成飞机尾迹的云层才是上策。近年来，随着航空事业的不断发展，频频出现的尾迹云似乎对环境也产生了一定的影响。科学家表示，尾迹云虽然会消失，但是也会遗留下微小的晶体颗粒，它们只有从大气层中掉落才算真正的消失。而在空中停留的这段时间，就会分散太阳光，这将在无意中影响天气。因此，不论是飞行表演还是军事用途，都不能滥用尾迹云。